北京时间10月23日，据美媒体报道，骑士队当家球星勒布朗·詹姆斯今天在 IG 上晒出女儿 Jerry 的照片，并为她庆祝3岁生日。祝我的小公主 Jerry Nova， 又称爸爸的小女孩和妈妈的小脸蛋，3岁生日快乐！你太棒了，每次看到你的脸蛋，我都非常开心。爸爸永远爱你。詹姆斯在 IG 上晒出了小公主 Jerry 的艺术照，并且这样写道。Jerry 是詹姆斯和妻子萨凡纳的第3个孩子，也是他们的第1个女儿。俗话说，女儿是父亲上辈子的情人，詹姆斯对小女儿 Jerry 也是格外的宠爱。虽然骑士队昨天在主场经历了一个大败，但是这丝毫没有影响詹姆斯为女儿庆祝3岁生日的心情。罗森